我再强调一下，胆汁不能让它到嘴里头，连胃都不能让它去，咱们一定把垫子垫上去，不靠药。啊，说的明确了吧？你别想着的话都口苦了，我再吃药再中和它去，不这么干，胃都不能让它过去，因为它影响到胃黏膜。我再强调一下，一定不要把那个奢望的话，所有希望寄托在吃药上，那只是辅助的。七分养在自己身上该做的事儿上，啊，药不替代你该做的东西啊，这个要明确。说说您的症状吧。我现在就是晚上就是像昨天没吃好。可能吃了一点豆角，昨天一晚上都很难受，然后昨天又口苦了。那你那个晚上吃了豆角，不是光是豆角吧？是肉炒的吧？是肉炒。那你就看看，主要点不是在豆角，要是豆角是嚼的不够烂，就是那肉吃了以后的话，多吃2口，它胆汁分泌就比较多啊，就是荤的东西会促进胆汁分泌，你再多吃2口。它离着睡觉再近一点，它没来得及走到肠子里头，从胃里又反到上头来了，出现口苦啊。另外，咱们的话有胆汁反流的话，咱们是说让你买个垫子的，这个垫子的话一定得垫到没有口苦了为止啊。这个不是说都到了口苦了，到嘴里苦了，咱们再拿什么药去中和它，不这么干，干脆就不能让它过去。也跟你说到过，胆汁是碱性的，胃液酸性的，经过胃了以后，胃液的酸度就不够了。它就会说消化吸收受影响，而且你那个糜烂的那个黏膜那儿，那它直接破坏的就是这儿，它就长不好了就啊。哎呀，我就是每天晚上睡觉都是揉肚子呢，那个肚子里面就像水汪汪的，咕噜咕噜咕噜的响，一揉就是这样，就等于说它可能整个的消化还是没有改善。那肯定消化不太好啊，那你舌苔还看着那么厚呢，那舌苔只要厚，您脾胃的功能还没有恢复，所以咱们调的主要是那儿，药物在用着。就是。不是口苦的话，您那垫子垫高啊，它反流上去了。它这个胆汁啥时候能难道一直都这样？它可以好，可以再犯，它跟情绪有很大的关系。肝气不舒，胃气不降，往上反，胃气上逆就带着胆汁往上去了，跟情绪影响比较大。就我肚子能不能不再有那水乎乎的响？那我再跟你说啊，你消化功能本身不好，咱们那个肚子、肠子和胃，它是空腔脏器，要明白这一点，所以你才能吃得下东西去啊。除了有食物，它每天的话，咱们胃肠道分泌的这个液体是多少？你知道，8升到10升，它有水，它不是干的。第三个，咱们吃饭的话，如果说吃饭的时候还说话，就吃进一些气儿去。再有，咱们肠子里头本身的话，那些细菌它是产气的。所以有气有水是很正常的，不是一点没有。但是你这症状上比较重的时候，它消化吸收都不好呢，所以别要求它一点都没有。你的回复都没回复呢，怎么可能那些都好了去啊？你从表面都看，你没有那些任何症状，你从你的舌苔来看的话，它也消化不好呢。所以你不用焦虑，你越焦虑的话，这个情况好的越慢。因为的话，你心烦躁，中医讲的话，肝郁气滞，那你这更容易往上反去。啊，它胃气不降就往上反啊。